两张小粘贴，我要送给乔治一个，这个呀留给我自己，我可以贴到胳膊上。奥特曼哥哥，你的粘贴可真漂亮，可以给我一个吗？大头，没有你的，等我再收集我再送给你好不好？奥特曼哥哥真抠，哼，不用你收集了，我自己收集就行了，哼。哪吒哥哥，我跟你说，奥特曼哥哥可抠了。有吗？我从他要一个粘贴他都不给我，你说他抠不抠？乔治，以后别跟奥特曼哥哥玩，他可抠了呢，我从他要一个粘贴他都不给。有吗？他真的很抠，别跟他玩了。哇，好漂亮的粘贴啊。乔治，送给你一个。奥特曼哥哥也不抠呀。谁说我抠啦？大头哥哥说你小抠，不给他粘贴，到处说你的坏话。大头怎么这样啊？我都说下次给他收集了。